梁国突然集结兵力进犯怀武，明日我便要亲自出征，迎战梁国。王上，听闻军中将领人才辈出，为何不给他们多些机会，让他们也当当主帅，过调兵遣将的瘾呢？为何呀？臣只懂得弄药，不懂得打仗。但是有一句话臣还是知道的：将军百战死，壮士10年归。虽然我知道战神的名号，所向披靡，无限风光，但是刀剑不长眼，世事难料。臣甚是担忧。我终于听到一句你由衷担心我的话了，说明我也不是全然未入你心，是不是？皇上，该您落子了。锦觅，答应我，等我回来，做我的王后可好？皇上，臣命薄福浅，只怕无负萧寿义王后的福泽。你为什么总是在我面前装模作样呢？那日你醉酒的样子，可讨人喜欢多了。锦觅，你为什么不愿意面对自己的真心，为自己活一次呢？你相信我，我定会有法子把你留在我身边，让全天下的人说不得半句闲话。这一次，我也答应你，我一定会平安回来。人世间如何慌张？我在情书里找到每声相遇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等待，一起看斜阳。我在情书里找到每声相爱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歌唱，弹奏着月光。锦觅姑娘，锦觅姑娘，锦觅姑娘，润玉仙。你可知你所中之毒已深入骨髓，心脉受损？我知道，这就是我的命，我接受。润玉仙，切莫为我悲伤。虽知你此番便是为历劫而来，却终究不忍看你这般受罪。即便你不是你，什么？没什么，我定会替你揪出歹人，以牙还牙。万万不可！润玉仙，锦觅无心报复，人各有命。若润玉仙真的想帮锦觅，可否满足锦觅的一个要求？可是你这毒，连神仙都无力回天。锦觅所求并非自己，而是义王。他马上要御驾亲征了，润玉仙可否保佑他平安归来？你可是对旭凤、对以往生了情？我只知道，若是他
我愿意为他殉葬。可是若换成别人，我是万万不会接受的。翼王并非凡人，定可化险为夷，你不必替他担心。真的吗？若是能减轻一些你的痛楚，也好。金密，唯有你，我绝不会放手。我们只能从这几个点突破敌人的防线，而在山上和山下，我们都要驻守精兵，以防敌人在夜间突破我们。启禀王上，何事？说啊！穗禾郡主来了。什么？表哥，你一个女儿家来军营做什么？表哥，穗禾虽是一介女流，但亦是怀吾儿女。如今边境告急，身为怀吾子民，亦想为国出力。战场绝非儿戏，这不是你该待的地方。秦东，送郡主回去。穗禾当初研读兵书，表哥还曾夸过我。如今穗禾不过是想为怀吾做些事，为何表哥不允？此番穗禾已打定主意留在前线，与怀吾的将士、边关的百姓同甘共苦。就算表哥要送我回去，我也会再来。秦东，保护好郡主。多谢表哥。想不到穗禾郡主就有这般谋略，在下佩服。林将军过誉。郡主，林将军并未过誉，穗禾郡主真是当之无愧的巾帼英豪啊！诸位辛苦了，今夜早些休息，明日卯时我们便出发，争取尽快到达边关，同于丽他们会合。是是。表哥，你觉得我的计策如何？纸上谈兵自然是如意，难的是在战场上的决断。好了，今天不早了，你也早点休息。金东，你去为郡主安排一个营帐。是。啊，对了，你来此处，你爹可知道？自然不知，这可是秘密，表哥可要替我保密。那扑哧君可同意？表哥，我已经与你解释多次，那厮善用鬼魅邪术，穗禾那日是被傀儡之术牵制，所说并非我真心话。穗禾心意朝朝在目，众人察察。表哥若是不要我便自行了断。哎，齐大人，翼王那边未发现任何异常。是。侯爷，都安排好了？都安排好了。他的大队已然先行赶往边关，翼王和他的一小队人马，明日行军必然经过安远关。那里的地形对我们伏击非常有利呀。此乃天赐良机，此次我定要他人头落地。
你看，这花开得多好看啊！解蜜，把药吃了吧。强火，可是清月。保护翼王，保护郡主！此乃我怀护境内，梁木不可能在此地埋伏。停止放箭！穗禾怎么在这儿？侯爷，这机会不能错过，吩咐下去，千万不要伤了郡主，剩下的全都要杀光。是。起来。除了清月，我实在不知道还有其他无色无味，不被我第一时间察觉，又不是我的脉象异常，缓缓的致命的毒药了。强火万死，正是清月，只是强火不知。只是你不知，我的身体对清月有着强烈的、异常于他人的反应吧。其实连荆棘姑姑都不知道，这些年来，我瞒着你们所有人去试药，试药3分毒，如今我的身体里流淌的早已不是血，而是毒了。万物相克，以毒攻毒。本来我身体的这些毒素都已经达到平衡，这些毒对我来说早已无害，只是清月性火，过量缺寒，会把我身体里有的平衡全部打破，一朝爆发，身体里这些毒素便再也控制不住了。那圣一族的族规，你比我更清楚，那你为何还要？秦蜜，你我2人是姐妹，我不可能害你。我给你下毒，只是希望你能有所察觉，尽早离开这里。
没想到你竟然这么傻，我又不敢跟姑姑提及此事，强火，我不怪你，也不怪姑姑。圣一族的族规高于一切，我是圣女，是我破坏了这个规矩，我不该动情，我本该就是死。那一王有什么好的？你明知会如此，却还倾心于他。我知道，你并非是看重皮相，轻易会被迷惑的女子。是啊，一王究竟是哪里好，我也不知道。我不知道他哪里好，却又觉得他处处都好。锦觅，我已经准备好了盘缠，还有随身的衣物。我真的不想置你于死地。锦觅，你快走吧，再也不要回到这里，不要回到圣一族。我知道你制药之术，天下无人能及。你既已知道是清月之多，就一定能解了这毒性。我不走，强火，这一次我要以锦觅的身份活下去。我不是圣女，我是锦觅，我愿意一命相还。爹，你要做什么？穗儿，刀枪无眼，你快过来。穗儿，你为何为了一个心里根本没有你的人而如此的执迷不悟啊？如果他真的在乎你，他早就娶你了。你先命他们撤下去，我便过来。哼，撤！来，到爹这儿来。蚁王，看见了吧？我的女儿就……爹，这一世你对我的好，随和记得。你是一个好爹爹，但可惜与许凤相比，你不过是个微不足道的凡人。侯爷，侯爷。侯爷，侯爷，侯爷，
安平侯府的人听着，若你们此刻放下武器，跟随翼王上阵杀敌，休可将功赎罪。此番行刺翼王之事，一概不予追究，否则论罪当诛九族。我不知道便会做出这等弑君篡位之事。我。皇上刚刚击退两军，要不要休息一晚再走？表哥，去吧。表哥，我爹已经死了，如今你就是我唯一的依靠。我知道，此番你为怀吾做的事情，我记在心里。日后有何难处，我绝不会坐视不理。穗禾只有一个难处，便是如何让表哥心甘情愿娶我为妻。表哥可是还介意我与蒲池君之事？那本就是个误会。我对表哥一片痴心，天地可见。穗禾今生今世非表哥不嫁。穗禾，浮生若寄，表哥若是不答应，穗禾也不愿再苟活了。穗禾，本王心里已经有人了，没办法再容下其他人，所以今后我会把你当作亲妹妹一样。表哥心中那人可是锦觅？是。为何是她？她是圣一族的圣女，你和她是不会有结果的。表哥，从小我便倾心于你，为你做了那么多，连我对你真的要对我如此绝情吗？穗禾，我知道你的心意，你为我做的事情，我心下感激。但是也让我不寒而栗。我知道我无以为报，若是今后你处于危险境地，我定以命相护。但是娶你一事，我实在无法诺你。表哥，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。锦觅她到底有什么好？好的让你天上地下都追着她不放。穗禾，因为这几日之事你心绪不稳，我们改日再说。皇上怎么没有卸甲？马备好了，备好了。我还挑选了一队精兵，护送王上回山庄。把郡主送回去。锦觅，我绝不会让你如愿的。我是不是又在做梦了？不是吗？回来了。想早些见到你。你这到底是怎么了？听千火说你是上火了。你知道，
我一向不相信他的医术，更何况看见你现在这般虚弱，我更加不相信你是上火了。你不会是整天研究那些奇奇怪怪的药染上毒了吧？锦觅，你自己是什么症状，你最清楚了。你告诉我，到底怎么了？王上，强火虽然没有医术高明，但怎么样都是有生医族的人啊。其实啊，我就是上火了。这上什么火能让你虚弱成这个样子，还咳得这么厉害？我虽然不精通医理，但你不能骗我。唉，臣怎么敢欺瞒王上啊？其实，臣自幼便是易上火的体质，吃一颗荔枝就会晕过去。但是臣善于用药啊，所以臣就研制了一种药方，可以根治此症状。刚才臣想要试此药效，故而吃了一串龙眼，谁知道就直接眩晕了，让王上见笑了。药在哪儿？吃几个？3颗。快吃了。快躺下，好好休息。王上，我没有骗您吧？我吃了这个药，现在已经好很多了，臣没事了。要不然，我陪你去院里溜溜弯，或者陪你下盘棋。答应我，以后不能再这样吓我了。王上，您莫不是从战场上直接回来的？是又如何？唉，以前只听过王上战神的威名，却从未见过王上身着戎装的样子。果然如他们所说，好看。随和公主，有何吩咐？你将这封信亲手送到梁国主君手里，我许他里应外合，灭了坏物。有了这封信，梁王定会亲自出征，不管用什么方法，你一定要保证此事不出差池。我刚才明明感觉到了木慈的气息啊！是。梁国主君一旦亲征，旭凤便定会亲自迎战。他离开北苑山庄之时，你便替我灭了锦觅。原来他的目标是锦觅。就算没有灭灵剑，先让他回了天界重启历劫也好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公主且慢，天后之前吩咐属下，务必先寻回灭灵剑。她担心有人会利用此剑对二殿下不利，所以公主此番安排，天后是否知道？若是如此，你将此信送达之后，便到旭凤身边去。若真有人拿灭灵剑对旭凤不利，你便可趁机夺下那灭灵剑，杀了锦觅。是。当日你不告而别，竟然是为了对付锦觅。锦觅是我的朋友，我不允许你伤害他分毫。木慈，这些年你究竟发生了什么？你为什么要对锦觅下手？如果你有苦衷，你可以告诉我，我会帮你的。
你若执意要杀锦觅，便是我的敌人。如此可好？灭灵剑悬于此处，却未上二殿下分毫。锦觅，对不起，都怪我。锦觅，你爹是疯了，居然吃下3颗无阴。这是唯一能够压制清月症状的药，可这也是剧毒之药，如此急功近利，你不要命了吗？我跟他在一起的时日不多了，我不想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他看到我是如此的病容，我不想让他为我担忧。以前我觉得你是这世上挺聪明的人，可如今看来，你根本就是个傻瓜。锦觅，锦觅，锦觅！参见王上。王上，圣女正在换衣，请王上在院中稍等片刻。好。皇上，您又要去前线了？本以为这次击退梁国，他们短时间内不会再有动作了，可谁都没想到，这一次梁王要御驾亲征，所以我也不得不再应战了。皇上，我恐怕等不到了。怎么？你等不了这几日？我原以为你过去那般执拗，我们怕是要耗上一生。我还以为要等到我们比肩于亡灵之中，我这辈子最幸福的时刻才能来临。但如今，你愿意等我，愿与我携手未来，这幸福来得太快，像做梦一般。锦觅，你真的愿意永远跟我在一起，做我的王后吗？我愿意。可是你答应世人的话呢？四海一日未同，你便一日不娶。统一四海跟娶妻有什么关系啊？还不是当时你倔，我为了堵住群臣们的口，得找个借口嘛。但是现在，我真的想立刻昭告天下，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你就是我的王后。我既已答应你，我便会永远在此处等你。
你不是还要为我谋划如何摆脱圣女这个身份吗？我们有一世的时间，不急于这一时。不过什么？我做你的王后，可是你最大的福气。以后你莫想再纳妾，连多看别的女子一眼也不行，知道吗？这当然是我最大的福气了，我怎么舍得睁眼睛离开你呢？可是你到现在都没有见过我真面目，怎知眼睛会移不开？万一觉得我长得难看，你后悔呢？要不要我现在摘下来？不用，你便是再难看，也别想掏出我的手去。此刻无需摘下面纱，等到我们大婚之夜，将你的红盖头挑去，那时候你就是我的丑婆娘，想逃也逃不掉了。对不起，我不能对你据实相告。皇上，安心征产。皇上，你该启程了。愿这生生的时光不再枯萎，待花开之时再醉一回。愿这生生的时光不再枯萎，再回首浅尝新旧余味。一壶清酒，一身尘灰，一年来回，度余生无悔。一场春秋，生生灭灭，浮华是非，待花开之时再醉一回。一壶清酒，一身尘灰。那日我虽然醉了，所做之事有些唐突，可是我并不后悔。一场回忆，生生灭灭，寥寥心扉，再回首浅尝新旧余味。一场回忆，生生灭灭，寥寥心扉，再回首浅尝新旧。锦觅，我一定不会让木慈伤你。
刘英，他也来了。想必刘英也是担心二殿下的安全，所以大家目标一致。这世上到处都是自作多情之人。依属下看，要说对二殿下痴心多情，还当属穗禾公主。不如先把正事解决了再说吧。速战速决。小火，这可是他们胜利的鼓声。此番大败梁国，皇上与他们主君签了停战协议，永不再战。那便好，那便好。小火，等他回来的时候，你一定要亲口告诉他，我并非食言。执迷不悟吗？我不杀他，木子便永远都回不来。杀了他，你才回不来。锦觅，快！对不起，不要怪我。死生有你相伴，我很开心。若有来生，我们还做朋友。轻轻吹散，天地分开，相隔万丈。那家伙，怎么样？月光连接了家伙，写一封情书，一出剑作为。
段千年。这几千年来，有你的陪伴，我很开心。若有来生，我们还做朋友。找到没生相遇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等待，一起看斜阳。我在情书里找到没生相爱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歌唱弹奏着月光。柔柔，我在情书里找到没生柔柔是你吗？柔柔，锦觅，我也都想起来了。我知道，你之前一直把我的真身带在身边，你做了很多的事。此生，你又多给了我一世的时光。我误会了，真的。看来我这次是真的要走了。你答应我，不要为我悲伤。弹奏着月光，我在情书里找到没生许愿的地方，留下一朵红点，把时光燃烧。为什么你救了我2次？可我始终留不住你，为什么？木慈，我说过，你若再伤锦觅，你便是我的敌人。我今天不会让你走，我要把所有的事情都弄清楚。公主，这件事情真的不要再追究了，否则只会让你自己更危险而已。你如今还关心我的安危吗？随你怎么想。你与穗禾见面，可是在为天后做事。要么放我走，要么杀了我。你怎么会变成这样？难道我们的过去对你来说毫无意义吗？看来你我终是再无可能了，我不该再奢望。公主，自从我知道我跟魔族有不共戴天之仇之后，你跟我的那些回忆早就毫无意义了。我们的感情真的比不上你的血海深仇吗？我们远走高飞不行吗？什么血海深仇，什么魔族，我们都放下，重新开始好不好？
天上地下，唯有你我，再无旁人。公主，事到如今，你不会真的以为我爱你吗？那我现在告诉你，从前到现在，你一次次的投怀送抱，而我只不过是一个小小的侍卫，又怎敢对公主说不？一个巴掌，换来跟公主的春宵一刻，值了。他日再见。若你再对锦觅、对魔族不利，你便是我的仇人，我绝对不会手下留情。我别无选择，但是公主可以选。忘了我。若是真放得下，忘得了倒也好。可是你明明知道，我根本做不到。走。表哥。表哥，不愿染是非，怎料事与愿违。心中的花枯萎，时光它却不回。但愿洗去浮华，淡去一身尘灰。再与你一壶清酒，话一世沉醉。不愿人是与非，怎料事与谁敢的？不知是哪里出来的神仙还是妖魔，杀了圣母。我本想出手反击，但他们突然在我眼前消失不见了。给我查！是皇上。人死不能复生，皇上保重。一壶清酒，一身尘灰。表哥，出去！一年来回，度余生无悔。一场春秋，生生灭灭，浮华是非。待花开之时，再醉一回。愿这生生的时光不再枯萎，待花开之时，再醉一回。愿这生生的时光不再枯萎，再回首前场新旧余味。一壶清酒，一身尘灰。这可如何是好啊？都一整日了。
这件凤袍是你初入山庄时我派人给你做的。每过一段时间，便依我目测你的身形修改，到现在修了有10次了。因为我怕不符合你的身形。没想到你穿上这么合身。你说我目测的是不是还挺准的？只是我从来没给女子上过床。如果我要把你画得难看了，你千万别怪我。原本你不上妆的样子，在我心里是最美的。但是今天是你我的大日子，一切忍一忍，好不好？我们谈完之后，皇上，桌上有一封信，交给副相。皇上，这酒本是为你这殉葬之人准备的，如今我们却颠倒了。你终是没有受诺，但我不能食言。我应承你的，一样一样都会为你做到。
对，怎料事与愿违。心中的花枯萎，时光它去不回，回忆辗转来回，痛不隔着心扉。愿只愿余生无悔，随花香远飞。这交杯酒，你不能喝了，为父替你喝，可好？反正被你折磨了这么久了，也不差这一生，这一命。这么一看，还真的挺像乌鸦的，不然以后就叫你丫丫。丫丫，怎么是你呀？皇上，好德如好色者，皇上请自重。何况臣的面貌……面部粗鄙，人艳诡气，我不在乎。等我回来，做我的王后可好？谢谢你，让我在蝼蚁一般卑微又渺小的一生当中，第一次知道活着的意义。我知道你定要说我，身为一国之君，如此任性地抛下了整个怀武。你放心吧，我已将一切安排妥当。堂兄之子远袭，聪慧过人，胆识无双。有副相辅佐他继位，怀武未来无忧。只是不成想，最终却是我为你殉葬。我很满足。这下，你终于是我的丑婆娘了。只是，我从未见过如此美丽的丑婆娘。我的肩膀不是摆设。你这个人，怎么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？那你以后可得看好我才行啊。
二殿下，锦觅仙子果然是天界翘楚，此番下凡历劫已然超出了小仙的命盘定数。不必解释，谅你也排不出如此绝伦的解数。二殿下，您果然是悲湖秉良，聪慧过人，小仙佩服。天帝天后已经在殿上等候二位多时了，请吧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就是没有想到枪火就是肉肉，肉肉到底是被什么弄得元神散尽的呢？你放心吧，这件事情我一定会查出真相的。凤儿，小锦觅，你们可算回来了。狐狸仙，刚才我在观尘镜里面啊，看到你们在人间发生之事啊，真的是百转千回，荡气回肠啊！我凤娃的这份痴情，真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，老夫这小心肝儿都跟着颤了几颤。凤娃，你果然不枉费叔父平日里对你的谆谆教导，老夫此番欣慰得很呐。哎，对了，老夫若是将你们的故事写出个折子戏，那定能在6界之中大受欢迎啊！元姬，你说是不是？我们还是先进去吧，莫让天帝天后久等了。啊，对了，徐凤，天帝啊，知你私自下凡颇为不悦，莫怪叔父没有提醒你。待会儿大殿之上，你可要好自为之啊。知道了。陛下，洞庭湖之事不可小觑，肃立妄图谋反，意图让自己的亲儿子夜神登上帝位，而水神窝藏肃立数千年，其心必异，夜神肯定也脱不了干系。水神按下此事不妥，但他不过是念在肃离孤苦无依，将其收留于洞庭湖底而已。水神这些年来深居简出，天界众所周知，又怎能与肃离同谋？更遑论近日才得知生母居于洞庭湖底的夜神。天后，不要急于定论。属仙就是他们勾结的确凿证据。好了，如今肃离已死，本座不想追究这些陈年旧账。水神乃是我天界基石，夜神是我亲生儿子，本座信任。天后，不要妄自揣测，倒叫旁人笑话了我天家气度。好了，水神在天界，那是不言而喻的威望，岂能因为一点点小事就坏了大局？你以为本座就不担心他们有异心吗？本座自是要查清楚原委，才做此打算的。那是因为陛下你没见着，我处置肃离的时候，瑞玉简直想要把我生吞活剥了，一点也不管我养育了他这么多年，他一点都不顾母子情分。这都是陛下你干的好事，留下了这么多后患。好了，陈年旧账就不要再提了啊！火神到！参见天帝天后。参见父帝母神。你们回来了。人间这一遭，辛苦了。所谓宝剑锋从磨砺出，梅花香自苦寒来。历劫虽苦，但终能助你们早成大器。是。女儿回来了，水神还没到吗？水神、风神到！爹爹，蜜儿，爹爹，林秀仪，蜜儿，见过天帝天后。锦觅这一次人间历劫辛苦了，也是时候该继任花神之位了。陛下，锦觅虽然归来，但此番命数有变，
并未尝到人间凄苦之中的劳苦，算是历劫失败，尚无资格返回天界，袭花神之位。按照法度，锦觅理应再次转世为人，待尝尽凄苦之后，方可位列仙班。锦觅此番人间历劫命数有变，皆因一天神擅自下界，扰乱了锦觅的命数。水神，你这是何意？为求公平，也该先问问火神殿下。虚凤私自跳下因果天机轮盘，乱了锦觅仙子的命数，乃是虚凤的过错，与锦觅仙子无关。还望父帝能够依之前所言，让锦觅正式进仙。至于虚凤之错，还请父帝责罚。虚凤，你身为火神，却如此不识大体，那本座就按照天规，罚你闭门思过，半个月之内不准踏出七蜈蚣半步。是。至于锦觅，如今锦觅仙子历劫失败是事实，若是强行让她晋升为上仙，恐怕也是有违天界法度。元吉仙子，小仙在。锦觅此番历劫人间，虽然少了一苦，但也经历了不少的磨难。如今他若是晋升上仙，天象可还会有异？如若按天界法度，锦觅仙子此番确实是历劫失败。元吉，祸从口出啊！不过小仙方才细细地推演了一番，此番锦觅仙子下凡历劫，虽算不得圆满，但是她所经历的每一苦，皆是大苦的结束，是以神元修炼纯净。如若晋升上仙，小仙认为不会有损神本，亦不会引发天界异象。如此便好。陛下，此乃关乎6界神本的大事。锦觅，本座现在宣布，你已位列仙班，晋升为上仙。既已晋升为上仙，理应承袭花神之位。多谢陛下抬爱，只是这些年来，长房主把花界治理得井井有条，况且锦觅玩心很重，资历尚浅，如果当了花神，恐怕要日日守在花界。锦觅想多陪在父亲身边，想与父亲同享天伦，还望陛下成全。锦觅，你是打定了主意，不想当这花神了？也罢，你毕竟还年轻，等你成了亲，定了心，再袭着花神之位也不迟。说起来，润玉跟锦觅的婚事也该定个婚期了。陛下，陛下，锦觅此番人间历劫耗费了不少精力，况且又才晋升上仙，理应多些时日好好休息才是。况且，锦觅此番历劫，锦觅的花界好友为了救我而死去了，所以锦觅现在无心谈婚论嫁，只想尽快查出真凶，为他报仇。就有这等之事？你放心，本座一定会彻查此事。但此事与婚期无碍，还是先筹备你的婚事要紧。好了，3个月之后选一吉辰良日，为锦觅与润玉完婚。怎么可以？怎么可以啊？那我家凤娃怎么办呀？好了，大家都回去吧。陛下，我也告退。啊，水神，你留一下，本座有话要跟你讲。陛下，有何事要议？无甚要紧，本座只想对你说，本座对你是深信不疑的。你我2人相交年深日久，情同手足。况且现在儿女即将成亲，日后
还要首尾共济才是。自然。如此良机都会失手，我养你何用？祈愿办事不力，请天后责罚。责罚？现在责罚还有什么意义？算了，你先去将穗禾接上来吧。是。殿下，哎，殿下回来了。殿下，你可算回来了。殿下，锦觅仙子，哦不，锦觅仙上，他在下凡历劫之前，在刘子池畔埋下几坛桂花酿，可要为殿下取来。不必了，你们去准备一些吃食茶水便可。是，殿下。哎呦，这俩孩子真是目无尊长。凤娃，你可不能这么惯着他们呀，好歹也得把他们教得跟辽元君一样稳重才好。见过叔父。叔父说起辽元君，我想知道辽元君为何下了界。辽元君，啊，想必是辽元君不放心你，才随你下界的。这辽元君的一片忠心呐，真是叫老夫佩服。我现在被禁足齐无宫，我想劳烦叔父一件事，叔父能不能下凡，帮我把辽元君接回来？好，包在我身上。哎，瞧老夫这记性，差点把正事给忘了。凤娃，这小锦觅的婚期都定下来了，你有何打算？我自会想个万全之策，不会让锦觅踏入他不情愿的姻缘当中。叔父不用操心了。果然是老夫的凤娃，那我便放心了。我这就去接辽元君回来。谢叔父。蜜儿，随便看看吧。蜜儿，你方从凡间历劫归来，今日便留在洛相府吧。肉肉的事，一有消息我便告诉你。这间房子都是你爹爹为你准备的。想着你晋升了上仙，在天界也该有自己的住处。不知道你历劫会提前归来，所以我就匆忙布置了一番。林秀姨，我很喜欢，谢谢您。谢谢爹爹。此番锦觅顺利晋升上仙，与大殿下的婚期也已经定下来，本是双喜临门，可为何你却愁眉不展，闷闷不乐呢？莫非是在担心锦觅与二殿下在凡间所发生的那些事？正是。二殿下此番行事确实冲动了些，闲言碎语是避免不了了。但是我相信锦觅是一个有分寸的孩子，况且他和大殿下曾经本是两情相悦，假以时日，自然知晓与二殿下在凡间所发生的一切，不过是白驹过隙，如梦一场。待他深思熟虑一番，会做出正确的选择的。希望如此。锦觅现下还不知道，天后就是他的杀母仇人。他们两个若在一起，以锦觅的性格，定然无法面对。此事莫要让锦觅知晓为好。先看看他如何选择吧。不行，杀伐太重。陛下，你不是对那个妖精余情未了吧？哎，哪有此事？天后，不要总是旧事重提。可是那个妖精的手已经伸到九重天上，他指使属仙，趁着续凤涅槃去谋害他。此次洞庭一战，
我亲自查实他私蓄甲兵数万，因图颠覆我天境，实在让人不寒而栗。肃离虽然是罪大恶极，但是灭族未免处罚过重。如此一来，我天界的声誉何存呢？陛下，你可别忘了，数千年前，龙鱼族已经合族覆灭，只留肃离一个余孽。这才几千年，他就又生出这诸多祸端。倘若陛下心存妇人之仁，放了这群洞庭余孽，那就是3万个肃离。陛下更别忘了，在我们身边还有一个肃离的亲生骨肉，到时候里应外合。哎，润玉自小在我的膝下长大，他的心性如何，你是最清楚的。斯人无罪，怀璧其罪。陛下应该明白，野心是可以培养的，只要条件足够。如果陛下想要保全2个儿子，那必须做个决断，永绝后患。天后为本座分忧，本座自当鼎力支持。只是天界承平日久，严刑峻法，太者非议。陛下不必亲自出面，这种事交给屠瑶就好了。我只是担心，这样做恐怕有损天后令名啊。为了2个儿子，为了我们天界万年基业，我屠瑶就做一回恶人呗。屠瑶明白。旭凤，母神定要为您永绝后患。殿下，你来的正好，去把李儿和颜佑叫来，拜祭母亲。他们被天兵天将带走了。什么？天后要对3万洞庭水族施以天刑。何时行刑？恐怕雷公电母已经领命而去了。父帝，父帝，事关洞庭3万多条生灵的性命，他们是无辜的。我母肃离既已伏法，天后所为未免杀戮之心太重，我求求您救救他们吧！我愿为他们作保，日后绝不会再生事。天后也是顺应天命，肃离谋逆，十恶不赦，理应按律惩办，只是杀法太重，本座也是于心不忍。天后主动带本座去掌刑，本座断无拒绝之理。你身为本座的长子，不可带头坏了法度。可是父帝，好了，先退下吧。雷公电母不在刑场，却在九霄云殿。看来，母神真正要罚的是我了。那些
洞庭湖的3万余孽，都当认罪伏法，但他们为的是谁？难道你不该一道被罚吗？他们都是些手无寸铁的无辜生灵，求母神网开一面。母神？当日是谁口口声声说要杀本座，替你生母报仇？当时的夜神何其威风，何其强横，今天怎么了？一点都不强了。是孩儿错了，母神若要罚，就罚孩儿吧。可那3万洞庭水族，他们是无辜的。那3万余孽和你娘亲，俱是包藏祸心、阴谋图反，想要颠覆天界，死有余辜。法不诛心，唯看其行。我娘她纵使有不满，但并未真正起兵，是母神仙。住口！你谋害旭凤，私蓄甲兵，意图谋反，其罪当诛。其实我就应该把你一刀急了。是孩儿错了，求母神开恩。夜神，你何错之有啊？大哥哥，李儿，银佑，母神，雷公电母，速离逆党，该当如何处置？按律，当以天雷电火之刑诛之。好，动刑。且慢，是孩儿错了，孩儿不孝，对母神不敬。可是我娘已死，他们也掀不起什么风浪。恳求母神体恤，放他们一条生路。本座倒要瞧瞧，你是真的贤良纯善，还是只是虚有其表？速离谋害旭凤，罪大恶极，应当处罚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。瑞玉，你这个王八蛋！干娘几千年来对你牵肠挂肚，你真是枉为人子。那现在你是以夜神的身份求情，还是以洞庭余孽戴罪之身来求情？亦或用龙鱼族遗孤的身份求情呢？从来没认过你这个儿子，快趁早滚吧！银佑，母债子偿，我生母犯的错误来偿，求母神不要再迁怒于旁人了。罢了，本座并非不通情理，给你2条路选：要么跟洞庭余孽划清界限，你亲自掌刑；要么待这群余孽受过，替你亲生母亲赎罪。愿意一命抵一命。瑞玉，好，
也算你识时务。孩儿不能再背叛圣母和母祖，我愿一力承担所有罪责。雷公电母，雷公，你的震泽天雷，还有电母你的无极电光，加上我的莲台业火，当年连穷奇都熬不住，不知道今天夜神能不能熬得住这3万道激烈酷刑。请母神降罪。好，雷公电母，行刑。天后娘娘，这里可是九霄云殿，且大殿下毕竟是天帝的血脉。行刑。大哥哥，原本以为他性子沉稳，与旭凤不同，没想到竟也如此沉不住气。手足如断机，身形似玉碎，炎炎业火烧，滔滔血海雾，冥冥泉台气，离离白骨空。娘亲，我如是俯首唤世子。谁敢懈怠？大哥哥，快醒醒啊！快醒醒！醒醒啊，大哥哥！醒醒！快醒醒！天后，你这个妖妇！杀你儿子的人是我！你冲我来！竟然如此不管不顾！大哥哥，天后娘娘，天雷电火之刑中，并无琉璃净环。若使了琉璃净火，夜神必死，万万不可啊！要不，我把琉璃净火留给你们。夜神何辜，竟让天后大动私刑，下此杀手。水神，你包庇罪犯，我没跟你算账，已经很宽宏大量，你别再得寸进尺了。谋害天帝之子，又当如何？润玉他抗命在先，又主动替3万余孽接受刑罚，与本座何干？都适可而止吧。参见陛下。来啊！去南天门传旨，首犯肃离罪大恶极，前以伏法。洞庭水族受其蒙蔽胁迫，情有可原。念尔等是初犯，本座特赦，望尔等洗心革面，忠于天界。倘若日后再犯，定当严惩不贷。遵旨。这好人都是陛下来当的。
夜神。人鱼替洞庭3万6400生灵，叩谢天恩。青木神，下令释放。天后，善后吧。3万道天刑，比凌迟还要苦10倍，疗伤更甚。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宁愿自爆内丹，1两百两。木神放心，孩儿一定不会死，一定会好好活着。亲眼看见木神兑现上神之事，放了他们所有人，不再反复。哼！大哥哥，殿下，瑞玉，瑞玉，他快不行了。娘亲，我好冷，好冷。殿下，瑞玉哥哥。娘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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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热，好热。殿下曾经说过，如果失血过多，冷到极处的话，反而会有五内焚烧之感。娘亲，陛下，你答应将此事全权交由我处置，可事到临头，又心慈手软，这好人都让你捡去，恶人全推给我做。再这样折腾下去，搞得天怒神怨，物议沸腾，与你我又有何异？那怨谁呀？就怨你平日对他太过纵容，事到临头，他倒反咬一口，连我这个母神都不认，反而认他那个罪大恶极的亲娘。洞庭一战之后，那群余孽他也要保护。再这样下去，哼，我怕天界都要被他颠覆了。哎，有本座在，翻不了天。嫡庶有别，旭凤跟瑞玉孰重孰轻，本座心中有数。陛下这句话，徒遥铭记于心，也希望陛下千万不要忘记。殿下，你终于醒了。天后放了他们吗？你就毫不顾惜自己的性命吗？我曾经答应过娘亲，要好好照顾梨儿。洞庭会有千千万万个梨儿，曾经那个丽泽的梨儿，长期
尽了几千年寄人篱下的滋味。我不想让他们再重蹈覆辙。夜神能够设身处地、推己及人，实乃洞庭水族之福啊！先生，啊，你伤势太重，快快躺下。先生，润玉有个不情之请，我势单力薄，无法与天后抗衡，请先生慈悲为怀，恳请先生多多照顾那些流离失所的洞庭水族。放心吧，本身定当尽力而为。自洞庭湖那日起，本身便已决心与天后周旋到底。多谢先生。匡罗先生，请你们切莫将润玉受伤之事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米儿。我不希望他担心，更不希望他看到我这副丑态。答应我，不要为我悲伤。我一定会找出凶手，替你报仇。3月之后，选个良辰吉日，便为锦觅与润玉完婚。动心忍性，动心忍性，为父教了你多少次了，你就是学不会。如今，你跟天后势成水火，这让本座十分的为难。天后是有些过分，但她是奉了本座之命，你服你天后，就是服你本座。九霄云殿上所发生的一切，就当作是个教训吧。孩儿知错。本座已经赦免了洞庭水族。今日之事，关乎到天界的声誉。你为洞庭余孽受过，遭受天雷电火之事，日后万万不可提及，知道吗？是。好，那你就立个上神之誓。润玉发誓，只要日后父帝母神不再提及此事，不再追究，此事就此结果，润玉绝不重提。父帝，我娘亲，她真的就这么十恶不赦吗？此事已经盖棺定论，无需在意。身为上神，
不至于物，不乱于情，修为还需精进。你放心，你生母之事与你无关。我倒是万万没有想到，有朝一日，你竟敢忤逆天后。孩儿知罪。当时情急，孩儿无暇多虑。方才为父没有立即赶来，也是有些要考验你的意思。想不到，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日后制衡天后和鸟族，就靠你了。父帝，若我当时没有站出来，你是否就会毫不顾及洞庭水族的生死？你还年轻，等你再多活几万年，你就会知道，人生100年，修行1000载。其实，在我们上神的眼里，他们都与蜉蝣无异。短短一瞬，毫无意义。沧海桑田，少了他们，不会有什么变化。这便是天道无情啊！这几千万年，漫漫的险途，父帝可曾动过一丝恻隐之心？本座也不但告诉你一句实话，天地才是这天地间最大的囚徒。娘亲，是我害了你，我有罪，我有罪。不，是他才是这世界上，是这世界上一切的罪魁祸首。在你心中，你根本没有什么父子夫妻、天伦之情，所有人在你心中不过都是手中的棋子。天道无情，父帝，人欲受教了。活下去，那些杀不死你的，只会让你变得更强大。米尔呢？刚刚还一直在念叨肉肉，这会儿应该睡着了吧？啊，夜神如何？旧恨新仇，栽秧不断，满腔冤屈申诉无门。看来他和天后的怨恨难以化解了。今日此事虽有天地压着，却已悄悄地在天界传开。天后此举已引起公愤，倒是夜神绵里藏针，扳回一局。过去我一直认为夜神秉性柔和，没想到他是小妾而大勇，杀身成仁，忍人所不能忍。这份气度，这等血性，非常人所能及呀。天后锋芒毕露，物极必反，要变天了，且看着吧。玉兰，你这是做什么？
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张姐，我有错，我犯了大罪。那日洞庭水族的人来找张姐，要与我们花界联手，共同对付天界。我鬼迷了心窍，一时糊涂，竟相信了那人说的话，便把锦觅的身世告诉了他。什么？玉兰，你怎么能这么糊涂啊？所以此次锦觅历劫，险些被人用灭灵剑射杀，想必都怪我泄露了他的身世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。我自知罪孽深重，不求长姐原谅，只求一死，以谢仙主在天之灵。你就这么一死，有何颜面去见仙主？可我就这么活着，又有何颜面再见众姐妹？罢了。我明白你的心思，你也是一心想要为仙主报仇，才犯下这个过错。可是玉兰，仙主既然不许我们报仇，便是担心这冤冤相报。他已身归天地，最在乎的唯有锦觅。念在你真心悔过的份上，此事以后切莫再提，便当从未发生过。是。答应我，日后我们姐妹同心同德，谨遵仙主遗训，守护好锦觅。是，长姐。锦觅仙子，现在应该称锦觅仙上了。好说好说。仙上可是来看大殿下的？仙上还不知，天后以叛乱为由，将大殿下刚刚认回的生母当场处死。处死了？大殿下生母离世之后，他不寝不食，不如你劝一劝他，他一向最听你的话了。好。大神仙，蜜儿，我刚刚听说你的生母去世，虽然不知其中有何曲折，但是小鱼仙官你为人如此善良，你的生母一定是一个温柔贤良之人。方记起儿时的一切，方知道生母是谁，方将娘亲认回，我便眼睁睁地看着她在我面前死去，而我却无能为力。刚刚我眼睁睁地看着肉肉为了救我而元神寂灭，而我也一样无能为力。我能明白你的心情。肉肉走的时候跟我说了一句话，他说让我放下，凡间有句话，逝者已矣，生者如斯。你的娘亲肯定不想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不寝不食，不希望你这样颓废下去的。逝者已矣，生者如斯。是啊，我想正是因为他们太爱我们了，所以定然不愿看到我们悲伤。爱
有些不同了。有何不同？听矿路说，父帝已经定下了我们的婚期。你如何打算？你如何打算？这个时候，我若说不愿意，想必会让他更伤心的。母亲生前，我未能在她身边承欢膝下。如今母亲已经仙逝，我想向父帝请奏，为母亲守孝3年。蜜儿，现在对我来说，你便是最重要的人，你可愿意等我？陪我一会儿可好？只有你在我身边，我才可以不那么恨，不那么痛。哎呀，锦觅，想死我了！锦觅，哎，让我看看你净身上下有什么不同啊？好像也没什么不一样嘛。咦，我倒是觉得处处都不同啊！锦觅见过长方主、海棠方主，幸好锦觅平安归来，否则我真是罪不可恕，愧对先主了。小女害长方主，为她担心了，都怪我这个做父亲的疏忽大意。谁曾想到这区区数日，便生出这么多波折，难怪天界不让我们干预此次历劫。没想到这背后竟然是阴损陷阱，此番我花界真是忍无可忍了。我又何尝不是这么想的呢？不过你不要忘了，子芬对你的嘱咐，此事需要从长计议。你们花界莫要牵扯进来。若不是先主点化，又岂有我姐妹如今的修行造化？虽然先主再三嘱咐，不要寻仇，可欺负锦觅，便是欺辱我花界。我等岂能坐视不理？诸位的一番美意，洛林心领了。洛林在此谢过诸位。不过蜜儿此番历劫饱尝困苦，需要好生休养，重整心情。这件事情我也需要再好好想一想。锦觅，此番让你受苦了。我在人间过得并不苦，因为有肉肉陪着我。不过，肉肉在哪呢？他活过来了。肉肉本来活了，可是后来又死了。啊！肉肉命定如此，你就不要自责了。本来这人间一事，便是你执念求来的。我瞧着锦觅这次回来，倒是长进了不少。今日竟还具了花神之位，倒是叫我们有些意外。我一听到让我掌管花界之事，我脑袋都大了。我觉得也对，倘若蜜儿当了花神，那花界恐怕就该乱套了。爹爹，神仙亦有所长，亦有所短呀。像我吃喝玩乐在花界肯定排第一，但是要是掌管花界的大小事务，还得长方主您做主。只有您做主了，大家才能放心啊。蜜儿果真是越来越懂事了。好了，咱们进去再说吧。水神，请。走。在凡间时，为了虚凤，我甚至亲手杀死了凡间的生父。可即便如此，他也并无一丝回心转意。姨母，我真的是无计可施了。看来，在凡间这一遭，旭凤对锦觅越发念念不忘。姨母，那这可如何是好？你先别乱了分寸。这事
容我再想想。你先回去吧，回去好好休息，等我消息，好不好？是。锦觅。皇上，一眨眼，你都去了2年了，不知你是否已重新投胎转世，回到了人间？若是有缘，能再追随你一世就好了。辽元君，你对凤娃的这一片忠心呐，果然没有叫老夫失望啊！你这位小兄弟从何而来啊？小兄弟，老夫活了这么多年，还要被人称作小兄弟，真是耻辱啊！是人是鬼？我不是人，也不是鬼，我是仙。你下的这盘棋啊，倒是下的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呀。爹爹是在夸我吗？自信绝对是你的一大优点呀。蜜儿有什么话想对爹爹说吗？爹爹，倘若我现在跟您说，我不想成亲，您会怎样？为何？我以前觉得与夜神成亲无胜不妥，可是如今觉得有何不妥？此番我去人间，我觉得此番你去人间，跟火神发生的那些事，皆如同黄粱一梦。凡人紧密所思所想，与上仙紧密所作所为，切莫混为一谈。此番你要先深思熟虑，再做打算。未来之路，切不能如同这盘棋，一错再错了。怎么样？辽云君啊，你可得记住了，我推你下界这事儿啊，切莫向凤娃提起啊。凤娃，嘿，我把辽元君给带回来了。参见殿下。此次你随我一同下凡，护我周全，辛苦了。这是属下应该做的。也只有你想到跳下那个因果天机轮盘，随我一同下界去做个凡人。不过你要是以仙人的身份，不是更能护我周全吗？对呀，老夫怎么没有想到啊？那个，我那姻缘符还有好些姻缘没有签，我就先走了啊。辽元君，凤娃这几日啊被禁足，你好生照顾着啊。凡间的那些凤凰灯现在何处啊？都收进亡灵了。帮我把它带回来，至于留子之伴。是，去吧。
殿下，为何没有我与锦觅同坐的那一盏？青铜知道那是翼王最喜爱的一盏灯，便将它放入了锦觅和翼王的棺椁之中。属下一时忘了。凡间的青铜挺聪明的，怎么回到了天界，你倒少了几分灵气啊？属下这就去取回。老胡，你看，不错不错，总算打出来一个。老胡，葡萄晋升为上仙以后就是不一样了。以前啊，他可喜欢这些小玩意儿了，可是现在呢，这小空他玩了2、3下就没了兴趣。难道晋升为上仙就会变得无趣吗？依我看，他有好多的心事，伤怀的、烦闷的、开心的，反正各种情绪搅在一起，以至于对玩耍都没有了兴致。伤怀是因了肉肉之死，可烦闷却是为何？他都已经晋升为上仙了，又得了很多的灵力。哎呀，据我揣测呀，还是因为这个夜神。夜神怎么说也是上神呢。小桃桃虽说晋升了上仙，但终究比他的未来夫君那低上那么一级，难免有些自卑吧。有理有理。哎，那葡萄高兴的一定就是他跟大殿下已经定下了婚期。哎，对了，哎，何物闯入了水镜？注意！啊！锦觅，锦觅，你看我打到了一个什么有趣东西？没想到这薄薄的一张纸还能做成凤凰的模样呢。本来呢，我想打开瞧一瞧，学习一下做纸凤凰的技巧。可是谁知道这纸凤凰啊，像被人注了灵力，我们竟动不得它半分。真的是很神奇呀！今夜入定时，刘子池盼见，共饮桂花酿。哎，写的什么啊？你没听见什么，也没看见什么吧？没听见什么，没听见什么了？没事，没听见就好。何人？变成公主。我要去七武宫。公主，火神殿下现今已被天帝陛下禁足，恐怕无法相见。我有要事相告。原来刺杀锦觅的人是灭灵族的后人。他叫木慈，是灭灵族人。原来是灭灵族的人，怪不得会有灭灵剑呢。灭灵剑需要用他的骨血炼制，一旦出事，便会引起忘川幽冥之怒。若不是有人威胁他，他也不会冒着被魔族发现的危险炼制这灭灵剑。而且，从前的木慈，也绝非是不辨是非善恶之人。方才有个灰影进入了子方元宫，木生可有危险？天后娘娘一切安好，只不过属下在无意间听到了那人与娘娘的对话。天后娘娘故意将您支去忘川，想要趁人不备，在人间杀了锦觅仙子。若是能找到威胁木慈之人，便知道是谁要杀锦觅，我也能够救木慈。事关锦觅性命安危，我定会查明真相。只是木慈的所作所为，凤兄，能否看在木慈曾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本性善良的份上，饶他一命？我知道此番没有你，锦觅恐怕凶多吉少。你救了他，便也同意救了我。放心吧，若是有木慈的消息，我定会及时相告。多谢。哦，还有一事，你一定要小心魔界顾城王。你在人间历劫之时，他曾经想夺取灭灵剑，对你不利。好啊，正好我好久没陪他玩玩了。如今我回归仙体，他更伤不了我。那我先行告退。梁安君，殿下，你暗中协助流英公主，
一同寻找那木瓷的下落。此事怕是和母神有关，你多留意一些，尽快把这个木瓷找到，去把母神请来。是。旭儿，真是委屈你了，往后可不能这般任性。想起你在凡间经历的这些苦楚，母神整日里总是夜不能寐。而且这一回，你和锦觅一同下界历劫，定会招来很多闲言碎语，以后莫再如此糊涂了。纵有闲言碎语，我亦会担着。胡说！锦觅到底有什么好，竟然让你一再飞蛾扑火？正如母神所见，不论旭凤是人还是仙，唯有锦觅入得我心。母神不必再大费周章了。你是忘了吗？你不知道瑞玉和锦觅已定下婚期，再这般任性妄为下去，你是要做天界的笑话是吗？我辛辛苦苦地为你铺了路，可不是为了让你这么执迷不悟。儿臣今日请母神来是有一事要问。灭灵剑，可是母神所为啊。好啊，你今日为了锦觅，竟来质问母神，实在太让我失望。你就不怕伤母神的心吗？母神就不怕伤了儿臣的心吗？非要用灭灵剑刺杀儿臣心爱之人。你到底是从何听来的谣言，竟污蔑我跟灭灵剑有关？若不是母神趁着人间历劫时要刺杀锦觅，我又何尝愿意跟到人间走上一遭？母神若是杀了锦觅，就如同杀了儿臣一样。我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个糊涂虫啊！别怪母神没有提醒你，如果你还执迷于锦觅那个小妖精的话，终有一日你会后悔的。锦觅如今无恙，便罢了。锦觅若是有丝毫损伤，旭凤绝不会坐视不理。你，哼！公主，请留步。仙君，还有何事啊？殿下命小仙协助公主寻找木瓷的下落，只是小仙与那木瓷素未谋面，不知她形貌如何，还请公主示下。看我糊涂的，我都忘了。你且等等。他多半还会戴一张面具。多谢公主。应该谢谢仙君才是，有劳了。公主客气了，殿下交代过，如今她不便外出走动，公主有何差遣，尽管吩咐小仙，小仙定当尽力而为。凤兄古道热肠，刘英无以为报。哦，对了，公主，公主可认得此物？这块印信，你从何而来？当年小仙随殿下下凡历劫之时，机缘巧合，曾帮助一位奇人，这个印信就是那位奇人所赠。那位奇人还在这个印信上加了一道随身咒。小仙在人间之时，一直未曾离开小仙身边，直到回天上之后，才得以解开。观此物的形制，似乎是魔界之物啊。这块印信确实是由我们魔界的魔铁所铸，不过它究竟归属何人，刘英不知。既然是魔界之物，不如交给公主保管。这怎么可以？这是别人赠你的，刘英怎可越俎代庖呀？当日那位奇人允诺小仙，凭此物可以完成一个心愿。小仙只是举手之劳，不求回报。而且小仙也并没有什么未完成的心愿，不如公主将此物带回魔界，说不定可以遇到它的主人，完璧归赵也好。又或者，公主可以找他帮忙救急，总比小仙拿着有用啊。那好吧，我帮你回去打听打听。如今你在天界，万一被旭凤他们发现了你，那可麻烦大了。你马上去凡间的地宫隐藏起来，没我的命令，不许出来。那师姐天残，是。好美啊！
怎么把他们全部带到天界来的？我已经对他们都施了法，永远都不会灭。只要你想看，随时都可以来留字池。那个那么丑，你也把它带来了？反而我觉得这盏灯是所有的凤凰灯里最美的一盏，因为这是我们两个的回忆啊。这是圣女跟翼王的回忆。如此美景，若是能配上自己酿的桂花酿，便再好不过了。其实我在下凡之前，我把我自己酿的桂花酿埋在这里啦。前几日我已经将它们挖出来了，今日便尝尝你酿的美酒吧。嗯。你酿的这酒确实香醇无比。行走6界，必要才艺傍身啊！为何这般盯着我看？不用隔着面纱看你，真好。在情书里找到没声相遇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等待。好看吗？我在情书里找到没声相爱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歌唱弹奏着月光。我在情书里找到没声许愿的地方，种下一朵红叶，把时光燃烧。我在情书里找到没声相爱的地方，我会在那里歌唱弹奏着月光。你在人间的时候曾允诺愿意嫁给我，你且愿意吗？可是什么？可是我跟小鱼仙锅还有婚约呢。那若是没有这个婚约，你愿意吗？我会跟爹爹交代清楚，让他退了这个婚约。等那个时候，我自然是……那时便如何？等那个时候，我自然是愿意的。你方才的话，再说一遍。我说，到那个时候，我自然是愿意的。但愿洗去浮华，掸去一身尘灰，再与你一壶清酒话一世沉醉。一壶清酒，一身尘灰，1年来回。
凤娃，老夫观你一脸桃花，看来你这个禁闭关的很是惬意呀。叔父真会说笑。快说，到底有何好事？叔父想多了。哎呀，快说快说，一定有好事。叔父，既然请你来，是有事想问你。何事？是关于夜神生母之事，叔父可否与我详细道来？啊？这顾城王还不知道你回魔界了，想必也瞒不住太久。你还是赶快出去避避风头吧。我为何要走？如今就应该告诉魔尊，处置顾城王。这顾城王一直巧言令色，深得魔尊的信任。你认为魔尊会如何处置这件事？说的也是，那个苍伯一向是非不分。哎，休要胡言乱语。那你跟我一起走。魔界上下这么多事，我怎么能一走了之呢？那顾城王也不会对父王善罢甘休的。这顾城王一直想扳倒你父王，你何时见父王被扳倒了呀？什么人？木慈。殿下说了，此人暂时交于流云公主，望公主能够妥善看管。若将来天庭需要此人作证，还需要此人言明一些真相。火神殿下慈，流英牢记于心，还请转告殿下，流英定不负殿下所托。多谢了。告辞。这下看来是谁都走不了了。父王，木慈到底怎么了？他的体内被人中了尸解天蚕。尸解天蚕，可有解？这种秘术，据说可以给将死之人续命，重在人在，重死人亡。尸解天蚕分为子虫和母虫，这母虫一定要定期以养蚕人的鲜血来供养，其后由母虫来喂养寄托在宿主身上的子虫。如果这子虫得不到定期喂养的话，它就会反噬宿主的灵力。如果想要彻底移除尸解天蚕，需用火系法术炼化子虫，但是宿主怕是也活不长了。他如今这模样，尸解天蚕应该已经开始反噬他的灵力了。他果然是有苦衷的。父王，我们现在该如何是好？目前，我也只能暂时控制他的情况，
但若不能喂养他体内的世界天蚕的子虫，恐怕……究竟是谁这般残忍，竟有如此狠毒的天蚕来控制母子？这世界天蚕，乃是火系法术高强之人的鲜血才能供养，其他人难以使用啊。火系法术高强之人不是都在天界吗？女儿，我知道你对木慈一片真心，但是他毕竟是灭灵族的人，况且现在又和天界扯上了不清不楚的关系。父王只想问你一句，你当真要把他留在这儿吗？父王，我一定要把从前的木慈找回来。我明白了，我再想想办法。在府上，你大可放心，都是我们的亲信。但是你一个人出去的时候，一定要多加小心，千万不能让魔界的人发现木慈在这儿，要不然，这可不光是木慈一个人性命难保，你明白吗？刘英明白，多谢父王。骑车了，不下一盘。你我下棋，从来都是你赢一局，我赢一局，毫无悬念，有何意义？也罢，今日我是来寻你喝一杯的。你生母之事，我已知晓。这杯酒是我替母神赔罪的。重孝在身，不便饮酒。是我疏忽了。母神，他杀的不过是一个微不足道的罪人，你又何必赔罪？我知道你心里难受，你生母……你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不知道的好，你还在禁足，别又惹得父帝与母神不开心。快回去吧。我想跟你说说心里话。母神所作所为，我并不认同。说句不敬的话，你我的母亲，归根结底都是为了你我而筹谋。所爱非其道，想必你也深有同感。我本就对母神替我铺设的天地之路毫无兴趣。兄长比我贤能稳妥，日后我愿追随兄长，臣服于兄长。我也希望兄长愿意原谅母神。徐芳，你能这么说，我心领了。只是你来找我，应该不只是为了说这件事吧？还有一事相求。锦觅。火神对我的未婚妻似乎分外的上心。我希望你能取消与锦觅的婚约。天界的权利，我不会与你相争，也会替母神赔罪。我唯独希望你能放下锦觅。我与锦觅的婚约是父帝与水神定下的，我有何权利说放下就能放下？再者，天界的权力从来都是握在父帝与母神的手中，他们愿意交给谁，不是你争与不争能够决定的，你明白吗？我与锦觅两情相悦，你们在一起是不会幸福的。
强你！我从来都是靠你们母子的施舍得势，你们总是决定给我什么，或拿走什么，我便要乖乖接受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主宰自己的天命。从此刻开始，我要自己选择。锦觅，我绝不会放手。这个给爹爹，这个呢给林秀隐。是不是也应该给凤凰点什么？毕竟他曾经为了我，连性命都给我了。送他什么好呢？有了！凤凰，我便赠你一半真身，许你一刻的春华秋实。林秀姨，这个是给你的，这是灵芝养颜膏，可以养颜润肤。你四处布风，肯定内耗特别大，失之啊，可以固本培元呢。蜜儿真是有心了。这是怎么了？是不是修炼的时候伤了元神了？没什么没什么，这还不是怪爹爹吗？我从人间回来以后，一直催着我修炼。好了好了，你也有，开心了吧？这个呀，是人参守污膏，可以乌发延年，补益精血，最适合爹爹了。你这次回来之后，爹爹何时催你修炼了？这些都是你自己炼制的？好啊，会疼人了。去人间历练了一趟，到底是长大了。其实，我这次去人间，我觉得收获颇多的。我经历了生离死别，求不得，爱离别，见惯了生死，看破了红尘。我好像一夜之间懂了特别多的事情。有何心得体会啊？倒也没什么。弟弟，先喝茶吧。乖。林秀姨，我这两天听到两个嘴快舌长的仙娥说，文月仙子想跟孟章神君讨回了婚书，真的假的呀？没听说啊，他们俩婚约已定，这可如何讨回？爹爹，在我们天界，如果这个婚书它一旦定下来，是不是就不能反悔了呀？你可是要取消与夜神的婚约。听到两个嘴快舌长的仙娥说，文月仙子想跟孟章神君讨回了婚书，真的假的呀？没听说啊，他们俩婚约已定，这可如何讨回？爹爹，在我们天界，如果这个婚书它一旦定下来，是不是就不能反悔了呀？你可是要取消与夜神的婚约。小鱼仙官的娘亲刚刚离世，我自然不能提。不过，我们一会儿一起去看看你的母亲。
今天当着你娘的面儿，跟爹说实话，推辞花神的任命，是不是为了火神？是的，爹爹，我跟凤凰已经相约相许了。爹知道，你在人间历劫之时和旭凤有过一段刻骨铭心的情缘。在你一生中，那只不过是沧海一粟的记忆罢了。不是的，爹爹，我在人间的一生，虽然在天界看来不过是个把月，很短暂，可是我却铭记于心。在人间的时候，我愿意为凤凰殉葬而无悔，他也愿为了我殉情作伴。我想这就是爱啊，就像当初你跟我娘亲一样，不也是这样的感觉吗？你为了他，不也是愿意倾尽自己的所有吗？相恋容易，可事情并非你想的这般简单。天后，她不是好对付的人。在人间的时候，爹亲眼看到她加害夜神的生母，她如此强横，你若跟旭凤在一起，是会吃苦的。爹爹，我知道，可是这些问题早晚都要面对的。既然我已经选择了，我便不会再去逃避它了。爹是不想让你步你母亲的后尘。爹爹，过去的一切都已经过去了，难道非要把过去的事情放四海而皆准吗？如果飞升成仙，连自己想保护的人都保护不了，自己想厮守的人也无法争取，没有办法在一起，那有何意义呢？不如到人间做个凡人，虽然人生苦短，但至少可以痛痛快快，至情至性啊！不是所有的事情都能靠满腔热忱解决的。可是若连热忱都没有的话，如何解决事情呢？此事还需从长计议，待有了妥善解决之道前，你切莫冲动。我知道了，爹爹。公主殿下，木慈，救！公主，魔医开的药都给他服下了吗？公主殿下，药已经按照魔医的意思服用过了，依然毫无起色，怎么会这样？给我。好，我给你药，我这就去给你拿药。还有没有药？全部拿来。都拿来。天子，他口中所说的到底是什么？天后知罪，姬愿知错了。看来这一回，蜜儿对火神是动了真情了。小儿心性，原来不是还钟情于夜神吗？一场历劫倒是长大了，这心也变了。谁知道他日后还会不会变？不能由着他的性子来，暂且压着吧。我看这回蜜儿不一样，你不是也希望她能嫁与心中所属吗？你可是担心天后的关系。火神虽然和天后不是一路人，但是母子连心，打断骨头还连着筋呢。天后又怎么会容得下蜜儿呢？倘若日后天后对锦觅有何不利，那火神又会作何选择呢？让我担心的是，蜜儿夹在火神与夜神之间，天帝这两个儿子都性子刚烈，认准一个死理就不肯放手。你不觉得和天帝年轻的时候很像吗？当年子芬因为天帝吃了多少苦，我绝对不能让锦觅再重蹈他母亲的覆辙。经过这次历劫，我看火神对蜜儿倒是一往情深，不同于乃父。
天帝对子芬何尝不是一往情深？这是一种执念，执念是可以杀人的。当年天帝得不到子芬，就祸害辜负了这么多人。倘若他得到了，这天下就会太平吗？天后娘娘口谕，大殿下服孝期间就留在玄机宫守丧，不必出门，步行职业也可免了。润玉遵旨。天后娘娘体恤殿下，特命我等送来2种不同仪制的丧服，供殿下选择。都放下吧。天后娘娘说，请大殿下自己决断，是选择天界或是龙鱼族的礼俗。另外一个命小仙带回。按照龙鱼族的遗俗，替母守孝，应着生麻丧服。想必是天后娘娘心疼殿下，生麻不粗，殿下您金娇玉贵，如何受得起？还是天界的丝麻孝布更贴身一些。日后制衡天后和鸟族，就靠你了。小仙还得回去向天后娘娘复命，告辞。这天界手下的规矩，难道就是将丧服丢得满天飞吗？大哥哥为什么生气呀？按照天界的规矩呢，守孝是要着丝麻丧服的，但我们龙鱼族的规矩呢，守孝要着生麻丧服。那大哥哥是不是选错了呢？是大哥哥没用。大殿切莫自责，孝存于心。干娘泉下有知，看到你顶着天帝天后的重重压力，还坚持为他守孝扶丧，已经很不容易了，相信他一定会含笑九泉的。远远不够，一口气不来，往何处安身？那大殿不如放下一切，跟着我和李儿一起远走高飞，可好？如今恐怕连做闲云野鹤都是一种奢望了吧？大殿今后作何打算？借机用人。干娘曾经交代我，日后若有风云变幻，将此物交于大殿。莲那是何物？我从未打开过，你自己看吧。回禀天后娘娘，大殿下选了天界一致的丝麻孝服。退下吧。是。姨母真是高明，一件孝服便能看出夜神作何选择，到底是追随天界，还是执念于龙鱼族？看来大殿下也是个聪明人，不敢有异心，很识时务。你也莫小看他，当初小小年纪，他就舍得下狠手，把自己的龙鳞刮下。我给他的服梦丹，他也敢吃下去。素离死时，你看他那反应，本座并不相信他会善罢甘休。只不过他毕竟是天帝陛下的亲生儿子，本座也不会做得太过分，小小试探，只是给他敲个警钟而已。姨母深谋远虑，虽何真要多学着些。
今日是月下仙人的寿宴，你帮我把贺礼送去。是。先生，我们来给您贺寿了。恭祝先生福如东海长流水，寿比南山不老松。哼，年年岁岁都是这两句啊！啊，你们眼瞎吗？老夫真要把青春年少、眉目娟好的啊，和南山那棵满脸褶子的老松树有什么可比的呀？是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殿下禁足令未消，今日还在宫中面壁思过，特差我二人前来敬先寿礼。答非所问嘛！我问你这是什么啰里吧嗦说一大堆没用的。好，走吧。那先生我们就告辞了。哇！亏你想得出啊！搜罗出哪些个宝贝？殿下谬赞，只不过是投其所好罢了。那些可都是凡间最时兴的画本图册，想必月老看了，一定会胡言大语。我有在夸你吗？可见你在人间有多么不务正业，成天跟你那些弟兄们琢磨什么乱七八糟的。若不是你们拖后腿，想必本王、本神早就在人间平定天下，开创盛世了。属下知错。不过还别说，去人间滚了一道，好像确实聪明了点儿。这句是夸你的呀。先生。小锦觅，你来了呀？先生，您又认错人了，我不是锦觅仙子。哦，小露珠啊，来找老夫。您怎么流鼻血了？哦，上火啊！来，凤娃啊，送来了一箱子天香画本，趁这个新鲜热乎劲儿，我们一块儿好好研究研究。不是，我来找您是有别的事。我家殿下近日守孝不便出门，特命我来向先生拜寿。哎呀，祝先生青春永驻，红颜不老。小露珠真伶俐。哎呀，这个玩意儿好啊！亮啊！有了这个玩意儿啊，我这夜里面就可以照着看凤娃送的画本喽。哎呀，真好！哎呀，润玉这苦命的娃呀，待我好好谢谢他，也好好安慰安慰他啊。我一定转告，多谢先生。哎，对了，润玉来不了我的寿宴，小露珠你来，我们一起啊喝酒耍闹。矿路仙阶低微，我恐怕……那个水神呢会带小锦觅来，你让你爹也把你带上，要不然我这个寿辰啊，着实冷清，老夫不开心。那我就却之不恭了。多谢先生。小露珠乖。那矿路就先告辞了啊，去忙吧啊。风神、水神，锦觅先上道。真是妙啊！水神，小锦觅。哎呀，来，老夫今日寿辰，随便吃随便喝，别客气啊！来，哎呀，别端着，随便吃随便喝啊哈！知道我给你带什么礼物了吗？什么呀？凡间的玩意儿，试试。哎呀，亮了！哎呀，老夫现在眼前一片光明啊！喜欢吗？太好了，有了这个宝贝儿啊，老夫我一天能看掉100个画本呢。哎，小锦觅，你原来
长得比我想象的还要漂亮啊！穗禾公主到，元姬仙子到。先生，我是来带天后。好，乖，坐。元姬，元姬。哦，好，不是啦。元姬呀，你好大方呀，空着手就来吃霸王席了。我这2日还琢磨着，雷峰塔倒了之后，我该怎么续那条白蛇的第2世。原本想打发他到这花界做个果子精，后面的命数姻缘全部由你来定。可是看样子，这礼物送不出去了。哎呀，元姬呀，我就知道你心里是有我的。这份寿礼，大大的好，大大的好。走，我们吃酒去。走。这个还是你来吧。谢谢爹，谢谢爹爹。还是觉得异乎寻常啊。是啊。锦觅，此时我们还需要从长计议呀。届时，去吧。除了我，你可还喜欢旭凤？喜欢。那月下仙人呢？喜欢啊。颜佑君又如何？喜欢。如若锦觅哪一方贫瘠寸土，不论播什么种，施什么肥，不论怎么悉心浇灌，皆开不出一朵花穗予以回报。与他贪亲，就好比石沉大海，杳无音讯。如此耗时费神，夜神可惧。锦觅本性良善，只是自幼便生得凉薄寡情，无一人可入他眼，更莫说入他心间。曾经凉薄，多情偏无情，如今寡情却专一。一个人前后差异怎会如此之大？我曾经服下过服梦丹，把母亲与儿时记忆一并忘却了。蜜儿会不会也受到了某种控制？蜜儿啊蜜儿，到底哪个才是真的你？允丹。天帝陛下到。恭迎天帝。恭迎天帝。恭迎天帝。大家不必拘礼，今日乃月下仙人的寿宴，随意些便好。王兄，你一向日理万机，今日怎有雅兴驾临敝处啊？三弟，你是怪我不请自来，还是怨我长久不来？哪里，王兄驾临，蓬荜生辉啊！好像都是自家人啊，人少了一些，不免觉得有点清冷。只怪三弟八字不好，做个寿宴啊，正好赶上大殿下守孝，二殿下面壁。你这是问我拿人来了？他们俩兄弟根本就指不上，还是我们自己热闹热闹。哎，刚好太寺仙人也在，平时你的新奇辞令最是多样，不如今日带着大家乐呵乐呵。好，陛下，刚好小神学到了一支凡人的小令，那就为陛下以及在场的诸位助兴，助兴。欣赏。君不见，徐卿二子生崛起，感应吉梦相追随。孔子逝世亲报宋，并是天上麒麟儿。
大而九龄色清澈，秋水为神，玉为骨。小儿5岁气10牛，满堂宾客皆回头。无知徐公百步忧，积善滚滚生公侯。丈夫生儿犹如此二楚者，名为岂肯卑微羞。好，陛下，小神在凡间初听此令，陛下以及2位殿下的英姿，在心中油然升起，吟诵小令，献于陛下。马屁精，小点声，不是传音入密了吗？在座的哪个不懂传呀？万一中途被人截胡了怎么办？丹珠，你们要传什么？击鼓传花呀！击鼓传花，有人要玩吗？啊？一转眼，岁月忽已晚，吾辈老去。如今这后辈们也都一个个长大了，还要结成儿女亲家，实乃是美事啊。只可惜花生无缘一睹这身后福，虽已逝去，眷恋尤深啊。陛下情深义重，修德行善，荫庇众生。2位殿下龙章凤至，天日之表，实乃天地之德，天界之福。你这个马屁拍的比太师的更嘹亮。哼，我就是要先把马屁拍完，看他们还有什么可拍的。儿子们都已经长大了，都不让我省心，还是水神太似仙人，积福修德，女儿贴心啊。匡禄，起来啊！来，起来！来！哦，陛下，小神得解，膝下只有这一个独女。匡禄，快拜见陛下。小女拜见天帝陛下。快起来吧。果真跟露珠一般，出落得清润澄澈，亭亭玉立啊，跟锦觅、穗禾他们可是一般大。陛下，小神斗胆向陛下讨个恩典。我这个女儿过于老实，生性温驯，还望天帝做个主，日后给我的小女觅得一门好的亲事。真没想到他还有这招，瞅准了天帝怜弱恤老，这拖家带口的套近乎，我也真甘拜下风。哼，大殿下被你家锦觅定下了，看这架势，迫不及待要来定2殿下了。原来醉翁之意不在酒，爹。哎呀，我没喝醉。我爹爹喝多了，请陛下恕其殿前失仪之罪。太师啊，你个老东西果然喝多了。婚配之事你不找老夫，你找天帝做什么呀？你又不管仙家姻缘，找你又做什么？哎，父母之心，何罪之有啊？今日大家把酒言欢，百无禁忌。爹。哎呀，哎呀，我没醉呀。哎，一个两个的都有神通广大的爹，个个父女情深。哎呀，爹，你吃点。爹年轻时冠绝怀武，无论何时，在穗禾心目中，爹永远是这世上最好的爹。气宇轩昂，风度翩翩。你如此的聪慧可心，将来不知道哪个有福的小子娶了你，爹只怕是要羡慕嫉妒而死喽。但可惜和旭凤相比，你只不过是个微不足道的凡人。穗禾身体不适，先行告退。
随儿，你为何为了一个心里根本没有你的人而如此的执迷不悟啊？如果他真的在乎你，他早就娶你了。是我亲手杀了我爹，杀了人间唯一真心待我、最疼我的人，却还是挽不回徐凤的心。徐凤，我恨锦觅，我恨你。回来啦，月下老人可喜欢那件烟霞翠屏？你呀，平常也得多到他那边走动走动，知道吗？你们俩退下吧。是。姨母，天上人间有锦觅在，人人都喜欢锦觅，我是不是再也越不过他去？殿下是不是永远不会回心转意？你给我闭嘴！看你现在垂头丧气的样子，岂配做我们鸟族的首领呢？我又能如何？就算我死了，殿下也不会在意的。快起来！你给我听清楚，我们鸟族血统高贵，哪能不堪一击？你能承受多少，就会赢回多少。现在还没到最后一刻呢，谁胜谁负还不知道，是不是？好了好了，别哭了啊！小仙日前听说了大殿生母的噩耗，实在令人愤慨。大殿节哀。如今，我与锦觅也算是同仇敌忾了。长房主，小神有一事不明，还望长房主赐教。大殿只管开口。蜜儿似乎对情爱之感异于常人。大殿为何会这么说？小神记得，长房主曾经说过，锦觅是这世间少有的寡情之人，但又有难言之隐。小神在醒经阁阅读之时，偶然发现，此事或许与允丹有关。他活得真切、快活，自然是好。但若按照小神的初心，我更愿意帮他将允丹取出。任何人都不应该剥夺他爱的权利。若真如此，大殿可有把握获得锦觅周全？仙主曾算出锦觅万年内有情结，若是取出，怎可保他无虞？大殿可有将允丹的真相告诉了锦觅？没有。锦觅若知道真相，不知道会有什么后果。长房主请放心，小神说过了，无论如何，我一定会护锦觅周全。那夜的事儿，是我冒犯了。我们是共犯，我也有责任的。你现在已经是本仙的人了，放心吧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从哪儿沾的匪气啊？你不知道吗？
我上辈子的男人是个叫丫丫的土匪，我可是他的压寨夫人呢。那以后便是火神的夫人了。我已经跟爹爹说过此事了。水神先生怎么说？他没有说不行，但是有些事情让他担心，他让我再深思熟虑一番。先生的顾虑，我猜得到一二。您放心，我会尽快解决的。喏，做了个小玩意儿，送给你的。这是什么？哎，你果然是只傻鸟啊！这是春华秋实，你把它放在你的心口，用灵力催动，便可以画出整个春华秋实的美景。朝春暮秋，可以延续1日呢。你可知道这个美景从何而来的？从何而来？我偷偷告诉你啊，这是从花界偷来的。届时长房主肯定会吓一跳的。不能吃，不能打，着实没用啊。你说的也是啊，那好吧，那我拿回去变成兵器好了。唉，为什么只有春花秋实，我还想要你的夏赤冬雪呢？画蛇添足，你是火神，便是夏日赤阳，而我呢，便是冬日霜雪啦。如此，正是4季都齐全了。我的傻葡萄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机灵了？好。我把它放到我的遗魄中，保证好好护着。那我得走了。小乖乖，你是在这里等我吗？哎，去哪儿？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哎，慢点儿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我进去就行了。小鱼仙官，小鱼仙官，你怎么了？幼年的时候，我在太湖，常常为体态狰狞、颜色惨白而感到自卑。那个时候，为了变成一位精灵，我日以继夜，不停地修炼，直到来到天界，我才知道，这千百年来，我不过一直做着一件徒劳无用之事罢了。其实我根本就不是一尾鲤鱼，而是一只一心想要变成鱼的白龙。现在想起来，那个
个时候真是井底之蛙。你看看我，哎，我呀，做了4000年不入流的果子精。我本来以为我就是一只果子精，可没想到我居然是一朵水做的霜花。所以我们2个一样啦，彼此。其实，一直做一只井底之蛙，未尝不是一件幸福的事情。有时候，知道的越多，反而会越痛苦。小鱼仙官，你是不是在思念你的生母啊？前天夜里，昙花开了，可惜蜜儿不在。花开无人赏，寂寞香无主。这恐怕是一朵花最大的悲哀了。怎会无人赏呢？我既然把它赠予你了，那你便是它名正言顺的主了。小鱼仙官既在，花开了也不算是白白开了。我真的是它名正言顺的主吗？不愿染是与非，怎料事与愿违。心中的花枯萎，时光它却不回。但愿洗去浮华，淡去一身尘灰。再与你一壶清酒，话一世沉醉。不愿几千年来，仅有2次现真身，却都让蜜儿瞧见，一笑大方了。我这一生所求不多，只要每日多爱我一点点，日日复月月，月月复年年，年年复此生。无妨爱我淡薄，但求爱我长久，可以吗？夜已深了，我先回去了。果然裂了，蜜儿，你竟对徐凤这般毫无保留。你可知道，当我看到野兽吐出来的梦境，看到你们缠绵悱恻，
也不去爱。你的小玉仙官，他已经什么都没了，只有你。你不要离开我，好吗？双花，你怎么不理我啦？难道你不想出来了吗？钥匙相求。既然已经从锦觅仙上那儿借来了野兽，就不要辜负了人家的好意，别犹豫了。我只是有些害怕，看到慕慈的过去。有父王陪着你呢。
见天后。穗禾和旭凤可还好？回天后，两人皆都安好，于凡间安然降生。你赶紧恢复穗禾的记忆，好让他们俩在这段时间培养感情。是。那锦觅如何？天帝派了元姬仙子，日夜看护锦觅，属下一直没有机会动手。罢了，缓几日再动手，免得天帝抓住本座把柄。全明白。你的灭灵剑治好了吗？回天后，灭灵剑是以奇缘的骨血炼化，颇费些功夫，还望天后多宽限几日。那好吧，再多给你几天时间。谢天后。你还爱我吗？爱，一直爱着，而且爱了很久。可是我已经爱上了别人，现在你非仙非魔，我怎么能够跟你在一起？你怎么这么傻？我自始至终爱的都只有你一个。没想到控制木此之人居然是天后，他要对锦觅不利，不行，这件事一定要告知锦觅，让他小心提防天后。锦觅，此番多谢你将眼兽相借。你太客气了，在凡间，若不是你全力相助，我怕是跟肉肉一般。都会灰飞烟灭了。不知道这眼兽有没有帮到你那位故友啊？锦觅，实不相瞒，其实那日用灭灵剑杀了羌活的，便是我那位故友。他叫木慈，本是个善良之人，只因受制于人，才不得已向你动手。你若是不能原谅他，便将这笔账算在刘英头上。无论你想如何，刘英都愿意为他受着。你先起来吧。你的那位朋友受制于何人？天后。天后？我不知道天后为何要对你下手。你如今在花界还好一些，他日你若回到天界，定要小心防备。大王，这天蚕反噬的力量太强了。其实，
想要控制尸界天蚕反噬木子的灵力，并非没有办法。木子也是我从小养大的，我对他的感情一点都不比刘英对他的少。我也不忍心看着他遭这般罪。大王，您的心思我明白，只是控制着尸界天蚕的方法。父王，要控制这尸界天蚕，但要如何？刘英，解救木子的方法，你最好不知道为好。为什么？因为此法对施救之人的损耗特别大。我知道，你为了救木子可以不惜牺牲自己的性命，但这不是父王想看到的。父王，不要，不要！刘英，你放开他！你快放开他！你放开我！我要救他！他要是死了，我也不愿意独活。傻孩子，你这样强行渡给他灵力，你只会让他更痛苦。父王，那我要如何才能救木子？父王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快扶他起来！这尸界天蚕本来就不贱，但灵力强大之人的骨血能暂时镇住他体内的尸界天蚕，缓解他的痛楚。只是这施救之人丧失了骨血之后，灵力一时间会骤减，身体会变得疲惫不堪。我之前不想让你以身涉险，就是怕你的身子吃不消啊。父王，木慈也是我从小带大的孩子，我知道你是真心喜欢他，为父只愿意看到你开心。父王，女儿不孝。我知道，在旭凤禁足期间，那个锦觅偷偷进了七蜈蚣，那个小妖精未能在凡间把他除掉，如今他和旭凤的感情不减反增了。你若是真弃险，何至于此呢？是穗禾让姨母失望了。好了，坐吧。还有那个润玉，在旁人面前总是装的一副温柔无害的样子，可是不知道他心里都在盘算些什么。那时在洞庭湖边，他露出的才是真面目，我才不相信他不想做那个地位。一旦他与锦觅大婚，水神、风神还有花界都会成为他的力量。旭凤若还是对那个锦觅执迷不悟的话，后果真的不堪设想。说到底，最碍眼的还是那个锦觅。现在只有一个办法，必须把锦觅除掉，才能断了旭凤的念想，也断了润玉的后盾。可如今，不论在花界还是天界，想要再对锦觅下手，怕是难了。只要有心，在这世上没有做不到的事情。聂儿去了七蜈蚣2次，你作何感想？唉，好不容易认回女儿，原本想让她从此无忧无虑。她若是主依夜神，也就罢了。夜神也是与世无争，我们一家人正好一同逍遥度日。可她偏偏和那个火神生出这段意外情缘。天界如何议论事小，重要的是天后又怎么会善待蜜儿呢？蜜儿的事，我们绝对不可袖手旁观。天后对我们，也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我们的清静岁月，算是到头了。
不能逍遥度日也罢，与天后相抗也罢，这些我都不怕。我只要蜜儿过得好。只是人间这一遭，着实让人后怕。若是蜜儿执意要与火神在一起，天后不知会想出什么样的奸计来对付他，恐怕防不胜防。寻个机会，我和天帝把话讲清楚。一厢情愿。你难道没有看到素离死后，天帝对天后的态度吗？莫要指望。本来是想去逗他们开心的，没想到爹爹跟林秀仪却在为我忧心。我这个女儿只顾着儿女私情了。凤凰，现在能令我心惊有夜、魂牵梦绕的，也只有这面纱后的秘密了。你这个人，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。你在人间的时候答应嫁给我，一切还愿意吗？我会跟爹爹交代清楚，让他退了这个婚约。等那个时候，自然是愿意的。为何我这几日总觉得心口怪怪的？我与凤凰在人间的一切，真的只是白驹过隙，一时冲动吗？现在想来，好似真的如梦一场。若是肉肉真的死于天后之手，天后便是我的仇人，那凤凰便是我的仇人之子，我又该如何面对他呢？天后杀了肉肉，爹爹跟林秀仪都在为我为难，我若是执意跟凤凰在一起，我怎么能对得起他们呢？爹爹，您是何时来的？连爹爹走过来都没有察觉，可是在为与夜神的婚约而烦恼啊。婚事可非儿戏，若你当真毁了与夜神的婚约，你可知会让多少人为难？爹爹，我的婚约……我的婚约，爹爹您定吧。我之前实在是太任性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你还真是小孩子心性，想一出是一出。此番当真是想清楚了，还是明天又要变卦呀？我心已定，不会再变卦了。没想到天地二子，竟会被我闺女这样挑来拣去。这婚期不远了，此番若是做出选择，便不可再回头。你可当真想好了？我想好了，不会再变卦了。天界大婚礼仪繁琐，你这几日就跟爹爹回洛香府暂住，让林秀仪教教你天界的礼仪。你在花界自有散漫惯了，倘若到时候真的闹出什么笑话来，岂不是让夜神丢脸？我看啊，是爹爹怕我给您丢脸吧。纵使是你让我丢脸，那也是做爹爹我的福气。今日母神可有何动静？天后娘娘近日未出紫芳云宫半步，倒是穗禾公主近日时常往紫芳云宫走动。你继续留意母神的动向。哦，对了，殿下，听说锦觅仙上今日来了天界，往后会住在水神的洛香府。是吗？殿下可是去九霄云殿？去洛香府。天帝陛下今日请了玄灵斗母元君在九霄云殿讲禅。
知道了，我自有分寸。锦觅先生，火神殿下在门外求见。不见不见，你就跟他说，让他回去吧。是。火神殿下，锦觅先生说他不见你，你还是回去吧。他这是怎么了？哎，火神殿下，你这是……啊，你今日为何不肯见我？不光今日，火神殿下，我们以后也少见面。我终归要跟夜神殿下成亲。你说什么？你跟我在一处，爹爹为难，林秀仪为难，天帝为难，长方主为难，夜神也为难。此等为难的事情，那一定是错的。这情爱之事，何来对错？锦觅，我的心你是知晓的。何况我们是两情相悦。火神殿下，我们确实曾两情相悦，可不过是身为凡人的血气之勇，而不是现在。我们现在仅仅靠着两情相悦，是越不过去的。我断不会让你和夜神成婚的。难道你没有听过“举头三尺有神明，毁人姻缘者下地狱”吗？你不怕吗？我自己便是神，下地狱又如何？这天地之间，岂有我虚奉惧怕之物？要说唯一让我惧怕的，就是你的心思。历劫归来之后，你愿意接受我的心意，我不知道有多高兴。从前，我对未来无所希冀，可自从遇见了你，我便日日憧憬我们的将来。可今日，你竟然说你我之间是个错误，要嫁给夜神。我不知道你为何突然改变主意，是不是有什么人逼你，或者是我做了什么让你为难的事？你说与我听，我去解决。火神殿下，你现在就在做让我为难的事情啊！我也不知如何是好。火神殿下，今日是斗母元君开坛讲法之日，如果你去晚了的话，恐怕不太好吧？我知道你今日是一时糊涂，我等你想明白。天界不比花界，你自己多留心，尤其是不要靠近我母神。凤凰定是知道些什么。殿下，你去此方云宫守着，天后有任何动作，及时来报。是。哎呀，凤娃呀，这些红线都是这天界仙女们托我给你绑的。我知道你心里呀只有小锦觅，可是这些不过就是为了讨个好彩头嘛。你说你为何如此残忍，连我这些无辜的红线都给烧了？凤娃，
你这火气冲天的，谁惹你了呀？啊？叔父，二殿，乖。哎，凤娃，那个法会都要开始了，还愣着干嘛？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哎，走走走走走。锦觅先生，不知仙童前来所为何事啊？太上老君今日开炉放丹，特请水神前去品丹。实在太不巧了，今日爹爹赴玄灵斗母元君的法会了，未在府中。唉，一炉丹药无人品评鉴赏，老君可是要失望了。不知锦觅先生可有闲暇到府中一品丹药？我去何事吗？请不来水神，水神之女前来，小仙也好与老君交代。你先退下吧。是。原来是紫风云宫的人，难道是天后？好，那请仙童等我片刻，我回屋换衣裳。小仙在此等候先生。蜜儿，你如今这召唤术使得越来越有准头了。嘘，小声点。蜜儿，你是不是还没有与夜神成亲，就已经按耐不住寂寞，想与我？起来吧你！跟你说正经事啊，你现在去九霄云殿找我爹爹，你就跟我爹爹说，天后派人给我接走了。天后？外面那个仙童自称是太上老君的小仙，请我过去品尝仙丹，可他明明是天后的人。天后诡计多端，阴险狠毒，你一个人去一定有危险，你留在这我守着你。没关系的，这次我一定要去。是天后杀了肉肉，我要替肉肉报仇。你去将爹爹带来，我会想尽办法让天后承认他的罪行，如此我们就有了将他治罪的证据。好，那你一定要小心。先上请。请。这边。请。先上请。果然是天后。哎。
锦觅仙子。啊，不对，现在该叫你锦觅仙上。你叫本座好等啊。凤娃，今日可真热闹，看来咱们来晚了。哎呀呀呀呀，好热闹呀！嘿嘿，这么多人呢。哎，凤娃，快去找座位吧。嗯，哎，那儿有位子，我先过去了啊。今日晚会自是体纳，牧神为何不在啊？拜见天后娘娘。锦觅本是去乔老君炼丹，却不想被不认路的仙童误领至此，打扰了天后娘娘。那锦觅先行告退了。锦觅被天后的人带走了。哎，凤娃呢？今日确实炼丹不假，只不过并非老君炼百草。本座一直好奇，锦觅仙上真身究竟为何圣物？不如这样，趁着今日良辰，我们练上一练，让本座开开眼界。天后娘娘简直说笑了。那日在九霄云殿，水神爹爹以人昭高众仙，锦觅真身乃是一片六瓣霜花。当年子芬那个妖女，的确是凭着几分姿色诱惑过水神，可谁又知道你父亲究竟是何人？想来连水神也未能笃定，耳听为虚，至今无人见过你的真身，眼见为实。今日本座来给你验一验，你到底是何物？业火分为8阶，萤火、烛火、星火，想来对你不起作用。我们便从第4阶纯酿之火起势。想当年，你母亲可以挨到最后一阶，流离尽我，却不知你能撑到第几阶。本座十分期待。怎么可能？我母亲可是花神，你怎么可能伤得了她？那是她自作孽。天后娘娘今日恐怕不是要探我真身，我看是要让我葬身于此地吧。看来你并不蠢。我当日下凡历剑，是你派人来杀我，结果却杀了我的好朋友肉肉，是不是？那又如何？当年你伤了我的母亲，如今又杀了我的朋友，新仇旧恨。今日我便向你一起讨回公道。哼，
就凭你！还是先去知会瑞玉吧。大帝，锦觅有难。第7阶业火，滚油之火。有如此纵水之术，竟真是洛灵所出。第8阶业火，琉璃净火。天后，你为何非要置我于死地呢？因为你是子芬的女儿。因为你与他有神似的样貌，还因为你胆敢勾引我的儿子。我一定要撑到爹爹赶来。纵使你死1000次万次，也不足惜。我万万没有想到，天后拥有至高无上的权力，居然会恐惧我。只是让锦觅受宠若惊啊！怕你？我怎么会怕你？如果你不恐惧我，为何只敢用业火来对付我，而你自己却不敢直面于我呢？你这妖孽！今日我便亲手灭了你！